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瓦达村。昨天从怒江72拐下来呀，骑了有20公里吧，就到这个瓦达村了。看天黑呢，我们俩就没走，就在这儿住下了。本来我们俩昨天晚上特别的高兴，这个环境呢也挺好的，然后也挺暖和的，晚上在这外边坐一会儿也挺舒服的。但是没想到我在这住了一晚上，真的是超级后悔。我们俩昨天晚上一晚上都没有睡好，然后现在今天早上起来，我现在是头有点不舒服，眼睛完全睁不开。然后呢，我只要是一睡不好了，我就恶心。本来吧，我们俩今天计划呢要骑60公里的，但是现在呢不得不缩减到20多公里了。说起昨天晚上的经历啊，真的是一言难尽。我一点一点跟你们说，我们在这住的是平房嘛，我们那个屋有一个大的窗户，那个窗户呢是没有窗帘的，就是外边呢还是好多人在吃饭，能一眼把我们屋里所有的东西都看见了。关键我一个男孩还好，他一个女孩，你想想被那么多人看着，而且还是在睡觉的时候，就有点不好意思。然后我就管他们要那个窗帘嘛，想挡一下，管他们要了3次，他们都假装没听见。后来给我整的实在没有办法了，我去他们屋了，我就管他们要了一块大布，还是我自己给他钉上的。然后紧接着在晚上11点多的时候，我们俩都已经锁门睡觉了。后来呢，就来了一批就是卡车司机要在这儿吃饭，老板呢就在我们旁边厨房嘛，就开始给他们做菜什么的。没过一会儿呢，就听见我们这个门上那个门把手有拧动的声音。反正我们俩想着是，我们俩已经锁门了，也不会进来了吧。没想到又过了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这个老板拿钥匙把这个门开开了，进我屋又拿米、拿面，还有拿油什么的。哎，我当时真的是有点不高兴了。虽然说吧，他们做饭做菜招待客人什么为了挣钱吧，我们能理解，但是我们俩睡觉了，进了我们俩的房间，这个就有点挺不好的了。然后啊，我也没说什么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你把你该拿的东西，所有东西呢你都拿出去，我们俩呢要睡觉了，就是不要再进我们俩的房间了。这老板呢也特别好，还答应了，说好没问题，不好意思啊。这第一批客人呢算是招待完事了，他们在这吃了差不多有1个多小时吧，在12点多的时候走的。我们俩以为可以安心的入睡了，老板不会再接待别的客人了。没想到过了有20多分钟，又来了一批卡车司机，差不多有6、7个人的样子吧，也是要在这吃饭。后来呢，老板又接待了他们，正好呢，他们坐的地方是我们俩的门口这，6、7个人在那儿又喝酒又聊天的，我们俩真的是完全睡不着啊！听着他们说话，我们俩也听不懂，反正是不知道是什么方言。后来呢，就真的是我太生气了，那个时候都已经快1点半、2点的时候了，我就想找到老板去，我就想让老板跟他们说一声嘛，就是小点声什么的。后来一想，他们也是客人，我们也是客人，他们也消费，我们也消费，老板呢都是赚着我们的钱，也赚着他们的钱，都会同等待遇的吧。然后我们俩就是忍着，就真的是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心里反正这无数的那个啥，你们应该能知道。哎呀，后来差不多有将近3点的时候了，他们终于走了。我们俩后来也不知道几点，应该是3点半、4点的时候吧，就睡着了。然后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我们俩本来计划睡到8点半的，在10点之前出发就行了。哎呀，没想到在7点多的时候，这个大姐背着孩子又进我的屋了。我本来睡觉就特别的轻，有一点神经衰弱那种感觉，只要我这个门一有响声，我立马就醒。当时我真的想出去跟他啊，你知道吗？后来一想，哎呀，在人家地盘算了，我忍着，我再接着睡一会儿吧。然后就再也睡不着了，又来了一批人坐到那儿跟他们聊天干什么的，他就在那儿收拾地呀，就各种声音，就是我们俩一直迷迷糊糊到8点多，算是真的睡不着了，就直接醒了。然后最可气的还不是昨天晚上所发生的一切，是我们俩在8点多钟被逼醒了之后，收拾洗漱完了之后想吃饭的时候，我发现他们居然在睡觉。我们俩想买东西买不了，想吃饭吃不着，你知道那个时候我的心情啊，我真的想一把火给他烧了。后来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那个我们在一起那小哥们，然后给了我们2包泡面，这我们俩算是把早餐给解决了。哎呀，这一夜过得真的是太戏剧化了。
以后住店一定要找正规的，最起码的你不保证别的吧，你睡眠的质量它是能保证的。本来我们俩的计划呢是挺好的，但是因为这一晚上把所有的计划全部推翻了。今天下午呢，主要就是想好好的休息一下了。现在已经10点了，我们俩得继续往前骑。今天的天气是真的非常非常好，就是我们俩的心情非常非常的不美丽。我们俩再骑20多公里吧，到巴素。今天就在巴素好好休息了。新的一天又开始了，今天又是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。现在已经快10点了，老板还没有起来呢。我们俩真的是饿得不行了。这个小哥们给了我们2包面，我们俩泡上来。这还有猪油、油渣。今天早上就来一个猪油拌面了。他吃不了，我能吃。底下这几个人从早上7点不到就开始来聊天，最开始是坐我们这个桌子，后来坐下边那个桌开始聊，一直聊到现在。那底下还有一张大囊，他们早上吃的饭。一出门就开始爬坡了，现在这的海拔是2900，我们俩最少得骑90多公里，一直到安久拉山的山顶，得骑2天吧。这2天一直是爬坡上山。不是拍你都不行了，现在。侵犯了我的肖像。我给你钱，1毛钱一次。知道钱了，见钱眼开的人。哎。见钱眼开。你呀。现在还没到12点呢，又开始刮风了，还是逆风。我们俩顶着风骑。这一段路呢是不好骑的，首先是上坡，然后再加逆风，而且是常年的逆风，所以说骑这段路还得趁早啊。这的海拔现在是3000多，旁边的树都已经绿了，超过4000的话，这个树就不是绿的了，还是跟那个山头似的，灰蒙蒙的。骑了将近2个小时，我们俩到拉根村了。今天这个风真的是太大了，根本都骑不动。在这儿找了一个加油站休息一下。我们到巴素还有13公里，差不多还有1个半小时、2小时就到了。哎呀，今天这个天气是真的好啊！看这个蓝天白云的，简直太好了。就是这个风有点不太美好。昨天晚上一晚上没有睡好，今天早上又一人只吃了1袋泡面，太饿了，在那儿吃梨呢。其实我也饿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能吃了吗？啊，那你给我吧。你都吃不了，你还不给我，你真是的。哎呀，哪有那么多规矩？不能喝。在加油站待了有20来分钟吧，还得赶紧走啊，早点到巴素，好早点休息。今天必须得好好的休息一下了。我们终于追上他了，还有7公里到达。哈哈哈！我们快吗？不快呀！神奇巴素勇者之旅，我们俩算是进入到巴素了。刚才一抬头，看到天上的云，哇，这个云飘得太快了，就这么肉眼可见的速度。进巴素县城了，这个县城好大呀，比我预想中的要大很多，我太激动了。这么大县城应该有火锅或者烤肉吧，我应该又能吃一顿好的了，哈哈。